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L 科技。今天呢，我们拿到了这一款刚刚发售的 iPhone XR，然后我选了一个非常性感的蓝色。我觉得这一款 iPhone XR 呢，比上一代 iPhone XS Max 要更好用一些。一是它的这个尺寸更小一些，适合我的这个单手握持。再一个就是我用了一天，我觉得它的面容识别解锁的这个速度，包括点程序运行的这个速度啊，真的是比这个 iPhone XS Max 要快。不知道是不是我心理作用？当你们购买了以后呢，你们可以去尝试体验一下啊。今天呢，我们来教大家如何更换 iPhone 6的屏幕，以及前置摄像头、听筒、指纹等等这些配件。那么话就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吧。首先呢，我们需要准备2把螺丝刀啊，一把十字的，一把五角螺丝刀。这个呢，你在淘宝上就可以购买到了。我们来看一下尾部的2颗螺丝。接下来我们要先拆掉这2颗尾部的螺丝，在拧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力度啊，不要太过用力，以免滑丝。如果滑丝了的话，你就比较难取了啊。拆屏幕的话呢，你可以用指甲，也可以用拨片或者其他的小工具啊，这个随意，根据你个人的喜欢。然后我们用指甲把2边划到头，再轻轻的把它拿下来。好，可以了，我们掀开屏幕来看一下。我们先用十字螺丝刀拧掉电池的这2枚螺丝，把电池的电给它断掉，这样子是为了安全，要不然的话我们一不小心碰到其他的元器件，可能会导致短路等啊。然后呢，我们再拆掉屏幕盖板上面的5颗螺丝。这5颗螺丝拧的时候也要轻一点啊，因为下面是螺丝柱，螺丝柱下面呢有这个板层的线，容易被我们拧断。拧断了以后会造成一些其他的故障啊，这样就得不偿失了。你可以用指甲，也可以用拨片或者用镊子把排扣取下来。好，我们把屏幕先拿下来啊。好，接下来拆屏幕上面的这个听筒啊。听筒跟前置摄像头感应，它们是集成在这一个地方，所以如果后期你手机听筒坏了，或者前置摄像头坏了，或者是打电话没有感应、没有感光的话，我们也是同样的流程去更换这个位置的组件啊。这个是前置摄像头，它这个感应贴在这个屏幕上有一点点胶，我们可以用镊子。你如果没有镊子的话，用指甲慢慢抠也是可以的啊，就是要稍微小心一点，要不然把这个线抠断了，你还得去买一条这个摄像头排线。再接下来我们就要拿指纹，指纹呢也是3颗螺丝啊，我们先把螺丝给它拧掉。这个地方我们要注意一下啊，这根排线呢也是带胶的，当然我这个拆过了就不粘了啊。如果你们在拆的时候呢，就一定要注意一点，不要把它扯断了。最后呢，我们来把这个屏幕的挡板给拿下来，挡板上面也有几颗螺丝固定啊，其实大同小异，大家拧的时候注意一点，不要太用力往里面，不要把这个支架给搞断了。大概是6颗螺丝，因为我这个机子呢是之前有拆过的啊，可能少了2颗螺丝。这一点就是大家不用担心啊，如果你在更换屏幕的时候少个1-2颗螺丝也没有关系啊，因为它不会太影响我们整个固定。这样的话呢，我们所有的配件就已经全部拆完了啊。现在呢，比方说换了一个屏了，然后呢，把我们刚刚拆掉的这些配件全部给它装回去啊。这个我相信大家应该会拆了，应该都会装啊。我们的话是把螺丝都打乱的，就是随便放，因为拆习惯了。如果你们没怎么拆过的，你可以把这些螺丝分布，然后呢摆好，哪个位置的长短都摆好，这样子啊，相对来说会更好一点啊。我们把这些元器件逐个的全部都把它装回去啊。好，那么我们再把前置摄像头装上去啊。
装前摄像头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口径一定要对好啊，就听筒的位置啊、感应的位置啊，包括像头的位置啊，如果你没有对好的话，可能会后期会导致一些功能不正常啊。然后我们看这个听筒的话呢，它这是有一个这个小口啊，对准这个屏幕中间有一个胶套，那么我们一定要把它对好。好，然后呢，摄像头把它对到这个洞里面，再呢一个挡片啊，把它扣上去。然后你上螺丝就 OK 了。大家在装的时候不要怕啊，不要紧张，没关系的啊。如果说你觉得自己这个技术不好的话，你可以去买几个坏的屏来练习一下，也没有什么关系。毕竟我们喜欢折腾嘛。好 ，OK 啊。那么把屏幕扣到桌板上试一下啊。在扣这个座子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每一根排线啊，对应它的位置都不要扣错了啊，它长短是不一样的啊。首先是这个触摸的座子，然后呢这是显示的啊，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屏幕你换完以后，它这个排线可能会颠倒啊，大家要注意一下。你按下去可以听到一个吧嗒一声啊，差不多就 OK 了啊。然后最后是指纹，然后我们把它装好。这个盖板呢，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大家注意看我的这个手势啊，一定要把屏幕这么拿着，不要放在下面，然后不然的话很容易把排线给搞断了。这里的5颗螺丝是有4颗是短的啊，中间1颗是这个短螺丝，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可以摆起来啊。这边也是短螺丝，然后右边这颗小的，还有左上角都是短螺丝啊。注意一定拧的时候要轻一点，拧到感觉快拧不动就不要拧了，因为下面有板线啊。很多同行呢，他们经常换屏的时候就遇到这个问题啊，拧下去以后把板线拧断了，导致不开机啊、不显示啊或者其他的故障啊，这样子你就得不偿失了啊。最左边这颗也是小螺丝啊，大家拧的时候注意力度，不要太用力啊。然后扣上电池，然后呢再装上这个电池的盖板，待会呢我们开机试一下啊。好，最后一颗螺丝啊，我们把它拧上。拧完了以后，大家一定要注意检查一下这个框里面还有没有多余的螺丝或者其他的杂物啊，要不然我们把屏幕扣下去呢，那就完蛋了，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好，我们把屏幕扣下去，然后呢开机试一下啊。好，亮了 ，OK。最后呢，我们再把这个尾部的2颗螺丝啊，固定屏幕的2颗螺丝给它固定上啊。有很多人最后把这2颗螺丝搞丢了、搞忘了，其实也没关系，不影响。你正常不是很用力摔的话，屏幕也不会开的啊。好，那么这里我们就讲完了。如果你对 iPhone 6更换屏幕还有什么疑问的话，你可以发弹幕或者评论来告诉我。那么我们下期再见。